记住，人是4条腿的狗，狗是2条腿的人。宿舍里没有黑色的鸟，千万不要追逐黑色的鸟。不要出声，有东西进入了宿舍。晚上10点50分，所有同学收到条匿名短信：不要给查寝的人开门，千万不要发出任何声音。11点，查寝正式开始。这人神经病吧？发的什么东西？舍友开始大骂起来，但话音还没落，又有几条消息陆续发在班级群里。1. 查寝的人会用各种方式让你开门，但注意一定不要开门。2. 门很坚固，经验证明至少在没有打开之前是这样的。3. 不要打开窗户，不要靠近窗户，立刻拉上窗帘，不要开灯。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不要开灯，不要开窗，不要拉开窗帘。4. 宿舍里没有黑色的鸟，千万不要追逐黑色的鸟。5. 此刻在水房和厕所的同学，不要尝试回到寝室，请立刻找到就近的隔间，进去不要再发出任何的声音，不要和查寝的同学有任何的交流。6. 在厕所隔间不要向上看，千万不要向上看，不要向上看。7. 如果不慎与查寝人员产生交流或接触，请第一时间通知宿管。宿管如果没有回应，请立刻打碎宿管室的玻璃。无论发生什么，一定要找宿管，他会帮助你的。8. 查寝期间如果有同学违规，不要去寻找，保证人身安全。9. 不要和任何宿管之外的人离开宿舍。注意，查寝结束的时间是凌晨2点。祝你们好运。这神经病谁啊？怎么是个匿名啊？这莫名其妙的，什么意思啊？大晚上的怎么可能来查寝？班级群里瞬间炸开了锅。但让人感到意外的是，就在大家收到那些匿名消息不久后，学校群里就发出了一条消息，并艾特了全体的学生。经过学校领导一致研究决定，熄灯之后将突袭查寝，请同学们收拾好自己的内务，不合格的同学将取消评优。现公布查寝要求： 1. 请拉开窗帘，打扫窗台，不要在窗台上遗留任何灰尘。 2. 仔细打扫阳台，不要堆放杂物，禁止在阳台放花盆，避免高空坠落。 3. 垃圾桶需要清理干净。 4. 不要在室内悬挂任何东西，包括窗帘和床帘。 5. 一经发现违禁电器、饲养宠物，将扣学分并进行警告。 6. 为保证寝室通风，请保证窗户打开进行透气。查寝将在晚上12点结束，带来的不便请各位同学谅解。查寝结束后，学校领导会给每个寝室打分。优秀的寝室，查寝人员会在门上贴上绿色贴纸；不配合不合格的寝室，会在寝室贴上红色贴纸并记录在案。同学们需要积极与查寝人员交流，询问其是否有需要帮助的地方。最后通知各位宿管，今晚11点在3楼会议室集合，校领导将举行紧急会议，请互相告知。这个时间还查寝，学校领导真是有病啊！宿舍里的室友开始抱怨：你们今天上午的时候有没有接到这个通知啊？什么通知啊？很快有人在群里发了一张截图：校园综合服务通知。 1. 手机营业厅通知，因受到近日暴雨影响，手机信号可能会出现故障，工作人员正在抓紧时间进行抢修。 2. 门岗通知，受暴雨影响，学校门口道路严重积水，伴随修路未填埋的坑众多，请大家不要外出。 3. 校医务室通知，夏天到了，请注意降温防暑，最近出现了很多因中暑昏迷的病例，请大家一定要注意。 4. 食堂通知，最近食堂新增卤煮，夏日用餐时间变动，早餐时间改为早上6点到9点半。看到这些信息后，我感觉到我的头皮一阵发麻，一种不祥的预感瞬间袭击了我。我看了看时间，距离11点还有5分钟。我发现有个室友刚刚出去洗澡，现在还没回来，但没人在意这件事儿。很快11点到了，熄灯了。紧接着宿舍楼的大门咣当一声开了，因为大门年久失修的原因，整栋宿舍楼几乎都能听到这个声音。很奇怪，今天晚上怎么这么安静？整个校园内现在没有一点声音，走廊里的声控灯也不亮了。脚步声这个时候从走廊里传了出来，似乎查寝人员里有女的，因为能听到清晰的高跟鞋的声音。咚咚咚，走廊的第一间宿舍很快就响起了激烈的敲门声，声音很大，似乎随时都要把门敲烂了一样。很快我听到了开门声，
那间宿舍里传来了明显的叫骂声，但很快叫骂声就停止了。突然整个宿舍楼又变得安静了起来。大概过了2分钟左右，查寝人员已经在敲隔壁的门了。这个时候我想要打开班级群看看大家的想法，但是很快就发现手机此刻已经没有了信号。此刻我能明显感觉到室友的呼吸声，大家可能已经意识到了今晚的查寝可能并不是那么的简单。正当大家都在胡思乱想的时候，我的一个室友突然抓住了我的手腕，所有人猛地向窗户看去，哒哒哒哒哒哒，竟然有东西在敲我们的窗户。要知道我们宿舍可是在3楼啊。那种声音听起来好像是鸟类在啄窗户的声音。开门呐！救命！开门啊！他们来了！救救我！是那个出去洗澡的室友。宿舍门外突然传来了他急切的求救声，但室友们都很犹豫，因为大家现在已经意识到了要遵守规则才能度过这一个诡异的夜晚。最终没有人开门，门外的求救声也慢慢的消失了。这个时候消失的手机信号突然之间又回来了，班级群里已经是99加的消息。我还在厕所洗澡，怎么突然就停电了？怎么有人进来啊？还有个女的，被看光了怎么办？咦，是不是没信号了？这段消息的下面是一段奇怪的录音。什么东西啊？什么东西？救命！我要找宿管！我要找宿管！语音再往后就是一些奇怪的乱码了。乱码的中间有一张图片，图片很暗，只能看到在黑暗之中好像有一双红色的眼睛。正在这个时候，我们的宿舍群里就收到了一条消息，校领导说要请我们吃饭，我今天晚上就不回来睡觉了。整个夜晚大家没有睡觉，都在极度不安中度过。第二天醒来的时候，走廊里人来人往，有说有笑，好像昨晚什么事都没有发生一样。我赶忙冲到了厕所洗澡房，很奇怪，那里没人，很干净整齐，一个人也没有。当我们回到宿舍的时候，竟然发现那个洗澡室友此刻竟然正坐在自己的桌子前吃东西。我给你们带了早餐了，是食堂最近新出的卤煮。他一边吃着，一边露出了一个很奇怪的笑容。